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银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熊出没巧克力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草莓巧克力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、巧克力还有眼珠糖。先把这个小糖珠倒出来，先吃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车钥匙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KT 猫巧克力。小蛋仔棒棒糖，